再来的话呢 ，color 类别啊，里面除了用 color 之外，哈，用 color 之外，我们另外也可以用一个叫 pop， 用一个 new， 我们刚刚是用一个 new color 的方式去产生颜色。那这个颜色呢，你可以在任何的小画家里面，或者 Office 里面也可以找到它的那个颜色的哈。反正就是，电脑里面总共可以产生的颜色嘛，这个256嘛，所以总共电脑可以产生多少种颜色呢？就是这么多种，乘起来多少呢？8324嘛，所以是2的24次方种颜色，对不对？哈，好，那再来的话呢，哈，我们就再来就缝的部分呢，它比较特殊，因为它是一个什么呢？它是独立的一个物件，也就是说，我必须要透过一个建构的方式哈，产生我需要的这些相关的参数，里面包含就是说呢，我的这个是字型的名称，好，还有这 style 里面包含就是说呢，我的斜体、粗体，它甚至还有删除号，好，可以在这里面加。另外还有 size 部分，也就是这三个参数我必须给 font， 然后产生一个什么呢 ？font 的物件，好，再丢给 label 里面或者其他的物件里面，才可以产生这些效果。那 font 的类别是比较特殊的哈，使用方式跟其他不太一样。接下来的话呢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就是说如何把那个预设的版面啊配置取消。那这个地方哈，可以看到原来底色的方式啊，这个就需要用一个所谓的 set layout 的这个方式。这里的话呢，哈，我们可以用一个叫 set layout， 后面产生一个 null 的话，意思说取消原来的版面配置。因为如果你原来用预设的版面配置的话呢，你就没有办法看到，就是说其这个版面的，你就没有办法改变你的排版的方式。所以如果我今天呢希望做一个重新的排版的话，我们就可以用这个 set layout 后面加一个 null， 给它一个 null 取消掉。再来我要去设定什么呢？设定我的相关的位置，也就是说呢，那些 label 才可以去做一些排版的动作。如果你没有加这一行的话呢，底下这些都没有办法做什么呢？做设定。那我就可以去设定什么呢？一样可以设定 label 它的位置。比如说我今天在这个 frame 里面frame 里面我要放这个 label 它的位置在哪个位置啊 ？Set location， location 的话就是在这个 frame， 以这个 frame 00这个00为坐标，有没有？它过来，比如说60、50就大概这一点。那秀出 label 哈，那 size 当然也可以去调整。另外字型的部分呢，也可以做设定。所以比较重要是这一行哦，你要加入这一行，然后呢，最后把它加进来。那这样的话呢，我们执行结果就可以看到，有没有？如果你加入那个 set layout 哈，后面加一个 null 之后呢，可以设定。那特别注意就是说，我的坐标哦是从这一点哦，好 frame 的这一点，然后这边有50，就是说这个位置哈，然后到这里，那它的宽度跟高度就可以去做设定。秀出来就这样的结果，所以你们试着把这个范例7把它完成试试看好了，好，把画面还给各位。